喂喂，哎，是我，我是敖厂长，不是诈骗电话，不是诈骗电话，这不挺长时间没见的吗？啊，是，之前也没见过，哎，总要有第一次嘛。一回生，二回熟呀。哎，你别挂，你别挂，带你出去玩啊。暑假别在家宅着，我家这边有座山，风景特别漂亮。我骗你干什么？不用。敖子第一期视频有人说我恰饭，暑假到了，安排一下，我带他们去爬山吧。前段时间热播的《隐秘的角落》被称作年度悬疑神剧，已经看过的朋友在公屏上打一。你以为我要跟你们聊剧吗？求什么？作为数码区的新人 UP 主，常常敏锐地观察到剧中让人无比眼熟的手机。根据我的不完全统计，剧中至少出现了三个手机品牌：诺基亚、摩托罗拉和索尼爱立信。这哪是手机，简直就是青春呀！让时光倒回15年前，那一年诺基亚是当之无愧的手机霸主，摩托罗拉在商务市场风头无两，索尼爱立信更是备受年轻人追捧的拍照手机。如今诺基亚尾声 HMD， 摩托罗拉成了国产品牌，索爱已成往事。单看到2019年这份销量榜，让我们为青春默哀三秒。我从一个哥们那里借来了剧中三位关键人物所用的手机：杀人狂魔张东升的诺基亚 N95，奥数班神童朱朝阳的索尼爱立信 K750C， 以及随城老板朱永平的摩托罗拉 V3。 酒系是诺基亚的高端系列，张东升用的诺基亚 N95 当年国行售价一度高达8680，是名副其实的机皇，算上通货膨胀，如今的万元 iPhone 也得叫一声大哥。2005年，普通教师的月工资不到3000元，作为少林宫校工的张东升能用得起这部手机，看来老岳父家确实没有亏待他。就连手机被偷后所用的备用机都是诺基亚 N72， 当年售价3400元，看来张东升是诺基亚铁粉无疑。不过这里有个 bug， 这部手机的上市时间是2007年，而故事发生在2005年，莫非提前拿到了工程机？让我们来瞻仰一下当年的机皇，经典的开机画面。不好意思，放错了，正面2.6英寸彩色大屏，息屏还能显示时间，我没记错的话，安卓手机直到2017年才用上息屏显示功能。诺基亚领先一个时代，有没有？前后双摄，后置500万像素，卡尔蔡司镜头，蔡司当年至于诺基亚，就像莱卡至于现在的华为。论联名，诺基亚还是你大爷。侧面还有独立拍照按键，如果当初岳父岳母用这部手机自拍，也不至于低级就领了盒饭，吓得我赶紧拍一张，自带年代感滤镜。让我没有想到的是，这部手机居然可以连 WiFi， 然而当时并没有 WiFi 可蹭，我要这铁棒有何用？但是它能安装 APP， 这是2012年的 QQ， 这是2020年的 QQ， 当年还没有应用商店，玩游戏得通过网页下载，这是当年的游戏。更神奇的是，作为一款滑盖手机，它不仅可以向上推出键盘，居然还能向下滑动，不是有经验的人还真解锁不了这知识。此时操作界面自动变成横向，四个快捷按键可以快速控制音乐，配合左右双扬声器，工作娱乐两开花。水产老板朱永平用的是摩托罗拉 V3， 当年售价超过6800元，配上他那辆12代丰田皇冠，商务有钱人的气质拿捏得死死的，想必当年抛弃妻子追到年轻的王瑶，这招一定没少用。这是摩托罗拉 Razr 系列的第一款产品，刀锋一词从此亮剑手机江湖。从2004年发布到4年后停产，全球共计卖出1.3亿部，成功登上世界销量榜第三。内外双屏设计，主屏幕2.2英寸，外屏较小，左侧电源按钮，下方是拍照快捷键，合上翻盖时才按该键会开启外屏拍照。重量只有95克，相比现在动辄半斤的手机，手感不知道高到哪里去。作为一款翻盖手机，摩托罗拉 V3 却比很多直板手机还要薄，这么薄的机身内居然还是一块可拆卸电池，710毫安时，可以续航2天，放到现在撑不过2G王者荣耀。后置30万像素摄像头，像素虽然不高，但这是4倍数码变焦，看来变焦这个需求10年前就已经被摩托罗拉的产品经理安排的明明白白。正面背面都有标志性的 M logo， 无论你是正着拿还是反着拿，都不用担心别人看不到你用的是大摩托。商务人士要的就是牌面，
2019年，快被人遗忘的摩托拉推出至今未生的 Razr 2折叠手机，可惜以摩托现在的财力，以无力支撑当年的情怀。朱朝阳用的是索尼爱立信 K750C， 实际上是老陈警官老伴用的，后来给了颜良。索爱 K 系列主打影像，2015年发售。老陈家有孙女用索爱来给孩子拍照，看似挺符合剧情的，但是相比另外两款，这款的按键明显偏小，存在一定误操作可能。只能说已经退休的老陈两口眼睛好使得很。这款手机最大的卖点就是内置了一颗200万像素自动对焦的摄像头，并罕见的配备了两枚闪光灯，右侧有一枚独立拍照按键，音量键同时也是变焦按键，并且参照了相机按键的设计，细节满分。拍照时需要这样划开盖子，给人一种在用相机的仪式感。如果你没有打开盖子，系统会温馨提示你。当你合上盖子，系统自动回到主界面，人性化拉满。相信很多人和我一样，摸着这些手机，感觉爷的青春又回来了。然后我们深知，已再难回到那个能把手机玩出花样的年代，替时代眼泪们问一句，还有机会吗？